篮网将在台湾之夜赠送林书豪公仔，取自推特。体育中心综合报道，篮网今年续办台湾之夜，8日迎战暴龙的比赛，前一万名进场观众将免费取得林书豪摇头公仔。当天厨师当道，台艺厨师王凯杰 Jason Wan 也将赛前唱国歌，中场则安排扯铃高手表演。首届台湾之夜相当精彩，来自台南的饶舌歌手大之与电音三太子共舞，并大唱成名曲《台湾 Song》，致敬嘻哈重镇布鲁克林。还有是大运雄赞现身纽约，今年第二次举办活动，由大纽约区台湾人社团联合会协力，并由台湾外交部、交通部观光局和侨务委员会赞助，球场内也将摆摊介绍台湾观光。虽然林书豪连续两年无缘都因伤势无缘台湾之夜，不过积极复健的他仍持续锁定球队战况，今天还发文为队友听维迪 Spencer Dinwiddie 致胜球狂欢，并祝霍林斯杰佛森 Rondae Hollis Jefferson 生日快乐。篮网将在台湾之夜赠送林书豪公仔，取自推特。